气，吐气，移重心，站稳，再踢脚，开脚，放下去，再移重心到正中间，变成正的。再吸一口气，再吐气，移重心，把这个脚的重量站好，站稳了，提脚，单脚站都没问题了，再放脚，轻轻的移重心，站好，手并好，再开始，吸，5，移重心，收，开脚，移，吸，吐，移重心，收脚，开脚，站稳，吸口气，呼气松，移重心，并脚，站稳，站好，再来一次，吸，吐气，移重心到这个脚，提，开，移重心，站好，吸，吐，移重心，收脚，站好，再来一次，吸，吐，移重心到这个脚，提脚，开脚，移到中间，我们要回来了，回来也是先吸，吐，移重心到这个脚，提脚，站稳了，放下去，恢复正的，吸，吐，移重心，开，到正中间，我们再回来，吸，吐，移重心，提脚，要站稳哦，再放脚。好，我们换另外一边哈，吸，吐，好，移到这个脚了，换另外一边了，提，稳了，站稳了，开，再移重心，站好，吸，吐，恢复啊，移重心，这根是直的，站稳了，提脚，收脚，站正，再来一次，吸，吐，移重心，提脚，站稳哦，开脚，轻轻踩下去，移重心，好，站好，再吸，吐，就是松了哈，移重心，好，支柱在这一根，提脚，站稳了，放回来，站正，吸，吐，开，移，正，吸，松，移，提，正。
气。